各位观众，废话不多说 ，Alan， 我要听怎么拿四千块，好不好 ？OK， 他的 program 呢是这样子哈。你为了要拿到四千块的话，并不是说每个人都可以拿到四千块，你可能需要投资一点。那好像我们生病去看病的话，我们要付这个 copayment。好 ，OK， 所以他整个 program 呢是说，我去检查你的房子的话，什么地方可能有问题，那我给你提一个 proposal。那这 proposal 呢，他会列出来，我改进这一项。我可能会增加多少个 percentage？ OK， 它是按照你增加了这个 percentage 来给你 rebate。譬如说，如果说我 double pane 的 window， 我增加5个 percent， 全部 accumulate 是22个 percent， 那它就给你20个 percent， 就是2000块的 rebate。对对对对，什么叫20% 2000块？我以为20% 的4000块应该是800没有八百。它20% 的话，就是以这个整个房子的 efficiency。Upgrade 就是说我这个 double pane window 我装了以后、哦、我这个软体可以计算我增加多少 percentage efficiency， 所以说我能够增加的 max， 就算我能够增加 50% 我也只能拿到4000块， maximum 也就是说我能够增加 efficiency 多少 percent 我就拿多少千块就对了，完全正确。 OK， 所以谁来帮我检查？这边有很多 contractor 哈、哦，要 contractor， 要 contractor， 这里面都是有特殊 license 的 contract， 你不能随便去找一个，随便找一个，他没有这个 license， 没有注册的话，他不能帮你做事，他也不能登记 ，California 政府也不见得会认可，不会认可，也不见得会给你 rebate 了，完全正确。OK， 好，就是说找 contractor 来，那再又问一个现实，找 contractor 要不要钱？你现在的话找 contractor 的话，很可惜哈，去年。我举办了三场的这个 workshop， 是那蛮多老中来哈，但是据我的资料看呢，可能不超过50个。去年呢，政府的话对这个 assessment 就是这个估价哦，有补助，补助几乎完全不要钱。那很多老中的话，他认为没有白吃的午餐，他不相信你，他以为你在卖东西啊。那实际上是蛮多人得到这个 benefit。好，那今年言下之意就是没有 assessment 的补助，估价没有补助，估价没有了，那还是要追根究底。那请问估价大概多少钱？估价的话，现在一般来讲的话，因为它这个估价是蛮麻烦的哈，两个人大概要做4-5个小时。但是一般人来讲的话，他给你估价的话，他为了要让你做更进一步的话，通常200块左右。200块 ，OK， 做估价。然后 potentially 拿4000块，我在动坏脑筋哈，到底我可以拿回来多少？看值不值得了。对，看值不值得。当然，你刚刚讲，譬如说我要装 double pane， 那就根本就不是4000块的考量。double pane 一换下去，可能就是几千块的事了，对不对？是。不过也是个机会可以换，不然也没有人补助，你还是要换啊。你还是要换，因为你现在的话，你如果说没有做 double pane 的话，你第一个的话，你暖气打进去的话，根本没有办法 hold 住。第二个，冷气一直跑进来。也都在浪费电，都在浪费嘛。对对，所以你要长期的考虑说你这个划不划算。OK， 其实我想不见得是 double pane， 可能像管线的维修，窗户把它堵好一点，这个可能虽然是小钱，可是 efficiency 却会提高很多。是的，对不对？不见得一定是说要 double pane， 不过我是这样觉得，有很多人他其实本来就想换 double pane， 是，他正好趁这个机会有人补贴 ，why not？ 完全正确 ，why not？ 完全趁这个机会赶快去。那为什么没有人知道呢？因为这个东西的话，就是主流媒体的话，它大部分都是英文的。嗯啊，那当因为我在这个 field 里面呢，我知道这个东西的话，只要是你是加州居民，只要是你是 PG&E 的用户，都是你拿到账单没有限制，通通可以去做。好，大家今天听我们的节目就知道了，这个4000块的 rebate 在2012年，你请一个 assessment 约莫200块，然后、看怎么样，这个评估单你可以拿到4000块，利用啊，这个不利用白不利用，反正你家里本来就要 upgrade 嘛，完全正确，对不对？社会有的资源你不运用，你有交税耶，是，你为什么不去运用，对不对？我们在下一步就是这个叫讲座装太阳能板，是，就是 solar panel， 是，很时间不多，我问的要快一点，是。通常我的概念是说，太阳能板装很多钱，可是省的电费我也不过就是100多块。你一直跟我讲说可以省电费，可是我一个月才100多，而太阳能板的 equipment 是有寿命的。是的，那我花的那个硬体，我根本就用了这个账，你会帮我算一下 ？OK， 如果说我们在3-5年前我们装这个太阳能板的话，是它一般来讲回收的期限的话是差不多10年到15年。
是 OK。那因为现在太阳能板的话，它的价钱下降，而且安装技术进步，所以呢，如果说你装一个整个 system 的话，按照我们来评估的话，六年到七年就够了。啊，来来来，六年到七年就还本啊、哦、OK OK， 不是说寿命只有六七年，六七年回本了以后呢，我们这个还没有预估把这个 PG&E 这个瓦斯和电费的涨价，我们这个因素考虑进去。来，我们确切 number 一点，1500的房子，你预估装的成本，那有没有 rebate 可以拿 ？OK， 那如果说我们讲一个 typical 的一个 number 哈，1500尺在湾区很普遍，是。那假设我们装一个2000瓦的这个 panel 的话。假设这个屋顶是 shingle， 那这个 price 呢，大概在12000。哎，还好嘛，很好。那还有哦，它有 rebate 哦，它的 rebate 的话，现在一个 rebate 呢，一个瓦是25 cent。啊，我以为要3-4万呢、欸。哦，没有，现在大家很多人观念不一样。对，我一直觉得3-4万呢、欸。那还有，你除了这个25 cent 一瓦 rebate 以外呢，对，什么叫 rebate？ 我的电卖给 PG&E？ 不是。这个 rebate 的话，这是 cash， 当你装好以后呢 ，cash 会 rebate 给你啊，你就一张支票就给你了。OK， 啊，你譬如说两千瓦的话， oh, 你乘上四分之一的话，500块就跑到你口袋了。哦，所以12000有500块，有人冒卡。五百，还有，那如果说你装的话，有30%的 tax credit。12000我们不讲500，30%我有4000块可以抵税。当做是我的开销，完全正确。所以你装一个系统的话，7000-8000。对，我的税率如果是最高的50%，我可以省2000块的税，再加上500块 rebate， 就是说12000块，大概是9500块。对，我的净成本是的。四年的电费要那么多吗？9500块？9500块你要去算啊。你如果说因为 PG&E 的电费的话，它有好几个 tier。如果说你达到第三个 tier 的话，那这个东西是量越大越贵，越大它是 progressive 的计价，完全对。所以约莫是9500块，我可以装一个 solar panel。solar panel 的这个寿命大概多久？20到25年，会也大概也可以增加我房地产的价值嘛 ，resale 的 value， 完全正确。我是这样啦，这个夏天冷气反正不 efficiency， 所以冷气不大敢开。可是我装的，我是不是可以用力的开？反正是。你现在是这样子哈，你可以试试看。Okay. 那如果说你装了以后呢，你认为你出去的电比较多的话，你可以用你的看。反正是我太阳能生产的。对。比较舍得一点了哈，完全正确。OK， 今天节目真的很快哦，根本问到我想我问到重点了。钱数我刚才算给各位这个观众听了哈，是啊，9500块 after everything 的话，其实 I think that's not that bad， right？ 是买个家具有时候钢琴就很贵了，这些东西啊，所以做这个投资又可以为环保做一份心力，对不对？谢谢 Alan Chen 今天给我们的这个讲评。那也继续收看我们这个财智生活杂志的节目，我的这个 email 在上面 money@tvhsusa.com 啊、哦，那我们尽量来关心我们地球的未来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好，跟大家说拜拜，各位观众，谢谢你的收看，谢谢，谢谢。